大家好，我是张大哥。今天呢，我们要来做一个蓄压器的故障检测。那我们知道蓄压器它主要的功能是作为汽油帮浦它就像一个高压的水车它是高速的旋转水车，产生高的压力，大概是在8到9公斤之间。也就是说，一个轮胎如果是以40 psi 的轮胎来讲的话，它的压力大概是在1.5公斤。那如果8公斤的话，那就大概是在40 psi 的轮胎压力，所以它产生压力相当高的。那汽油帮浦呢，它是像水车一样，借由高速的涡轮旋转产生大概8公斤左右的压力，那把汽油打到我们引擎这边来，让喷射系统来工作。那蓄压器主要功能，蓄压器它是这个它是接在汽油帮浦的出口跟汽油滤芯的入口之间也就是说，它们3个东西是接在一起的。那它主要功能是在缓冲汽油帮浦它产生高压的时候，它的那个高频的脉动，因为水车的关系产生高频的脉动。那它本身的结构呢，是里面有个金属活塞，后面顶着弹簧作为减震，就像我们避震器的道理是很类似的。然后借由它这个活塞的高速运动来吸收汽油帮浦产生的高压脉冲，那使得它的高压能够它的脉冲能够和缓一点因为我们所希望得到的汽油压力是很平缓，然后很高压、很稳定的这个压力来源。那蓄压器的主要功能就是在吸收汽油帮浦产生高频脉冲的震波，那使它和缓一点。但是因为它承受很高的压力大概有5个psi 轮胎的压力，所以它很容易损坏。那因为高频脉冲震动的关系，它里面的活塞很容易磨损。那我们今天的工作就是来检测我们画面上看到有7个汽油旧的汽油蓄压器我大概有看到上面有标示有7个2手旧的这个蓄压器，我们来检测它到底有没有漏油。因为如果漏油的话，它这个地方是跟汽油帮浦接在一起，那这个地方呢，因为它里面是有个活塞，有个活塞之后，假设它漏油的话，那会从这边漏出来。漏出来之后呢，那这个汽油这个尾管它就会流回汽油帮浦的入口，也就是油箱的出口这个地方避免泄漏的汽油外漏产生危险。我们今天的工作就是要来从入口这边加压，那看它尾端这个地方有没有冒泡，有冒泡不代表说它已经有泄漏汽油这种现象，那这个蓄压器就必须要更换了。那个大哥现在要检测的装备呢，我们看到这个就是一个加压枪，那我们看到大哥的压力会打到大概是在8公斤左右然后呢，借由这个管子准备这些工具14号跟17号的工具，那有这个对照组这个是 OK 的，我们看到这是 OK 的。那对照组来检测这7个蓄压器的状况是不是良好。首先，我们先来检测这个对照组这个 OK 的这个蓄压器那它的尾管这边的泄漏状况 ，OK， 大哥开始放掉 ，OK 大哥开始加压我们来看看它这个地方有没有漏油，因为这个是对照组是 OK 的。我们看到在水里面完全没有冒泡，代表这颗
蓄压器是良好的，是 OK 的。这个是蓄压器是 OK 的。再来，我们要检测的是第1号的这个蓄压器。我们来看它的状况如何大哥一样打在大概在8公斤左右。好，大哥加压。这个蓄压器是 OK 的。这1号这个蓄压器是 OK 的，它并没有冒油并没有气泡产生。OK， 这个是 OK 的。接着我们再来检测第2号蓄压器它的泄漏状况。大哥来开始加压。第2颗蓄压器也是正常的完全都没有冒泡的现象。接着我们要检查第3号的蓄压器它的泄漏状况。OK， 好，大哥开始加压。我们看到这蓄压器开始在冒泡，而且压力马上就降低。再一次，我们看到这蓄压器第3号是严重的泄漏这个蓄压器是坏的。现在我们要进行的是第4号的蓄压器的泄漏状况。OK， 好，大哥来加压。有一点冒泡，一点点，不过这个这个小漏有一点点冒泡。我们看到这个气泡是一点点的泄漏，这个是小漏再来，我们要检查的是第5号的蓄压器。OK， 好，大哥加压。这个泄漏就严重了这个故障就严重了。再一次，我们看看它冒泡冒得相当严重。第5号是严重故障。我们再来进行第6号的蓄压器测试。OK， 好，大哥大概加压。这严重，这漏的最严重了。这第6号是漏的相当严重的。好，加压。这压力马上就。最后我们要进行的是第7号的蓄压器的测试。OK， 好，大哥加压。哇，这个是严重的。加压。加压。这个跟第6号就是一样的，是完完全全的泄漏了。那因为经由这样的测试，我们就可以了解为什么蓄压器泄漏之后呢，会产生温度高的时候我们在夏天那到 7 买个引擎温度在80度、80多度到7 买个东西来回差不多10分钟以后，引擎就发不动，因为呢，当你蓄压器坏掉的时候呢，它的汽油泵浦打出来的压力呢，会经由蓄压器泄回油箱，也就是说泄回汽油泵浦的入口。那这样的话呢，汽油泵浦打出来的压力不够，那流量也不足，那就会造成我们汽油的回流量不足。那这个情况之下，就会造成供油不足。那供油不足为什么会造成热车会难发动呢？因为我们在引擎运转当中，分油盘本身是凉的温度可能就大概就40多度而已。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汽油泵浦它把汽油打到分油盘打到引擎室这边，那它还会再回流到油箱，1分钟在2公升以上因为这汽油经过汽油这样的冷却，所以在引擎运转当中，它分油盘是凉的。那但是呢，你引擎一关掉以后呢，它引擎之后马上温度会分油盘也叫供油系统供油系统如果以分油盘来讲的话，它就会本身的温度会达到跟引擎室的温度一样，大概70-80度左右。那这个时候呢，它分油盘本体是热的
那今天如果它会产生一个热锁效应，也就是说，我们汽油吃进去会被热推出来。那如果说你今天的供油量不足的时候呢，那汽油就没有办法吃到引擎里面、分油盘里面去，因为它会因为热气锁的现象，把汽油往外推，那引擎就发不动。那除非你让引擎 cool down 下来大概30分钟以后，你可能还发得动，因为那时候分油盘就凉了。那如果说我们的供油量正确的时候，那没有这个问题，因为油一吃进去之后呢，引擎一发动，分油盘又凉了，所以说蓄压器会造成部分的车子，如果它本身供油又不足分油盘堵塞，供油量不足，那又加上蓄压器的泄漏，造成热车难发动的原因在此。今天大哥的报告到此结束，拜拜。